萧峰若去了倚天时代，他能否击败张无忌？说出来别不信。纵观全篇《天龙八部》，萧峰这个角色给人的印象就是不断奔波劳碌，苦苦追寻自己的身世之谜。相比于段誉、屈竹这两位主角，萧峰几乎没有时间打坐修炼。可一到交手之际，萧峰却是所向披靡，战无不胜。后来仔细翻阅了原著，才知道，在金庸的定义之下，萧峰是一个遇强则强的武学奇才。原文是这么写的：他天生一柄，实是学武的奇才。任何一招平平无奇的招数到了他手中，自然而然发出巨大无比的威力。熟识他的人都说，这等武学天赋实是与生俱来，非靠传授与苦学所能获至。萧峰自己也说不出所以然来，只觉什么招数一学即会，一会即精，临敌之际自然而然有诸般巧妙变化。他生平罕逢敌手，许多强敌内力比他深厚，招数比他巧妙，但一到交手总是在最要紧的关头以一招半式之差两败了下来，而且输得心服口服。这样一来就能解释萧峰为何能以一人之力在聚贤庄杀的群雄人头乱滚，也能解释天龙第一高手扫地僧为何会被萧峰打得肋骨断裂口喷鲜血。倘若萧峰坠崖之时误入时空隧道，他穿越去了倚天时代和张无忌爆发冲突会如何？尽管张无忌在倚天屠龙记显得拖泥带水感情用事，但金庸曾说过他是最强主角。初听金庸此说法不以为然，但细细分析还是有一定道理的。张无忌机缘巧合之下得了全套九阳真经，而张三丰、郭襄只是得了此神功的十之五六就能开宗立派广收门徒，而练成全套九阳神功的张无忌自然更是非同小可了。果然他人耗费一生心血都无法参透的乾坤大挪移却被张无忌在数个时辰之内练成。此外张三丰的太极拳剑、圣火令上的神秘武功也被张无忌纳入囊中，烂熟于胸。有了这些豪华霸气的武学配置，难怪金庸会说张无忌是第一主角了。既然这样，难道萧峰还没和张无忌交手就要认输了吗？非也。笔者认为张无忌的武学配置是很高，但高手对决看的是双方对武学的理解与应用。好比张无忌，他的武学配置的确吓人，可他在实战之中却总显得捉襟见肘，曾先后被波斯三使和少林三度击败。反观萧峰，任何平平无奇的一招到了萧峰手中都能发挥巨大无比的威力。这样看来，萧峰对武学的领悟明显高了张无忌好几个层次。可别以为笔者无中生有，咱们再看一个例子。那时张无忌练成了九阳神功和乾坤大挪移，在光明顶与华山派掌门鲜鱼通爆发了一场激烈对决。鲜鱼通自知不是张无忌的对手，他和张无忌拼比内力之时暗中施展毒功。原文是这么写的：幸得张无忌内力深厚无比，临危之际屏息凝气，反将毒气逼回，只要他内力稍差，那么眼前在地下辗转呼号之人便不是鲜鱼通而是他了。要知道张无忌的内力可是取之不尽用之不竭，可在和鲜鱼通这样的二流人物对决之时，张无忌依旧无法彻底碾压，还有一个内力稍差就要倒地呼号的可能。有意思的是，萧峰身经百战，他也遇到一位用毒的高手，此人正是铁头人游坦之。游坦之误打误撞之下得了一金晶，又在宝物神木王鼎的加持下吸收了千年冰蚕的寒毒。于是当游坦之使出冰蚕毒掌之时，掌力不仅雄劲，还夹杂着一股冰彻刺骨的掌风。然而就在萧峰大为难当之际，他仍可以运起内力一边抵御寒毒，一边和丁春秋、慕容复、游坦之三大高手较量。值得一提的是，相对于鲜鱼通，游坦之的武功修为可是高了好几个档次，但萧峰仍能以寡敌众，不让寒毒近身。反观张无忌，他就显得捉襟见肘了。既然如此，金庸为何会说张无忌是第一主角？笔者认为，金庸虽然是十五部武侠小说的作者，但他忙于架构剧情、塑造人物，压根就没仔细思考过谁是最强主角这一问题。只不过在记者的提问之下，金庸还没细想就脱口而出，说出了张无忌三个字，正是旁观者清，当局者迷。